不是，主要是他切圈切得很夸张。而且就是一圈，哇，明明这两枪直接给 smash 放倒了，哎，很记仇嘛。哇，两个人各种对。是的，这边重重略胜一筹啊，放倒诺爪，分数拿到。这波没有配件，枪没有完全的控住。BGB 倚下来了，是泰明 Andrew Pick 确实有点贪 ，BGB 就抓你这种分彩，这就是分彩在圈刷之后没有第一时间合会带来的一些后果。天哥要去扎那个凹坑吗？拆一波对洗车房，洗车房凹坑都可以。看天路自己的选择 ，Pyro 他没有选择那个防区，而是直接往圈里行进，可能中 T 一，而另外一侧是 GX 跟 BBL， 这边啊正南先打了一个，自己吃到了远距的枪线，而另外一侧的 Pyro 对只能进坑 ，Pyro 和天路离得很近，哇，那这个地方其实有没有可能咱们三支队伍都很近，危险还挺高的，都在一线上，对对。他的有经验的 SR 在马路对面的枪线完全的压制了 BBL 在坑里面的两名队员，没有办法还手，那顶坡的队员只需要完成操作就可以了，该怕只能溜了。他在进入到安全区的话也没有什么太好的点了，嗯， GX 好，他知道了前面的火力不是特别的足，可能是一个分彩，这是 GX 能听到的信息。哦，琪琪也是把 BBL 的这一份收下了，开始打点了 SQ 没选了，要往厕所里面去了吗？厕所里面是有人的，金宝在，但是他只有一个 SQ， 不回头了，直接开撞，先接一个再扫，两边都是大残体验枪。哇， SQ 没走进来，全倒在外面了，一个走进来的都没有，他其实瞬间爆炸，就一个人。BGP 一直在施压 ，BGP 本来想打 EXQ 的打不了了，现在是的，被夹了，而且是被高打低，正南出手放倒了朴老师。对 ，PO 刚起来就又倒，宋江血量非常残了。嗯，而且 PO 这个二讨啊，让队友可能会放弃救他的想法。Timing 还是要去救吗？先是躲雷，他还真要去，他还真要去，我都被感动了。可以，反正他也那个没了，对吧？真正死在 PO 旁边，友情的见证。嗯，这就是他为什么可以上场。人情世故。职场，他太懂了。我拉出来啊，独自这个位置架了很久，早就想多了。是的 ，EIQ 屁股裂了啊 ！EIQ 的话，这个角度应该是不好进圈了。侧翼位置已经被拉出，女海比突然有一点方向了，也想往坑里去吗？哎，这波天路要切，经典先扫一个。如果这波有信息，可能女海比会选择过来，却再扫一个，很快啊！原地裂开，信息很全，但是 New Happy 好像过来了。三队残食，暂时就过来一个明明。但这波打完，还得封一些烟雾弹。天路也拉响警报了，所以暂时应该不会发起全面进攻。对，明明换雷了，要看明明和队友的集火雷。天路这个位置吊顶雷丢进去，那其实这一场 New Happy 就有其他的选择了。嗯，而且主要是北边队伍也比较偏多啊。对 ，CES 走。在这波天路拿起想过来反清，两方一换一给了投掷物。哎呦，这颗化身的雷炸的还可以。周平一丝血，这个空包炸倒了一个，一瞬之间拿下了 New Happy 的分数。对，而且 Pyro 这个时候也压了出来 ，Pyro 有反卡的机会。另外一边还有一个 KDF 队员。先把 KDF 架退之后，有了更好的输出环境，要小心 CS 那边的方向，感觉过点有点长，不太好劝这波架了。天路想把人先拉起来，那这一场是已经拿到了五分了，接车加拿到了 New Happy 的分数。嗯，头顶的人没有解决，洗车房也不在圈里。这 Harry 这个点被架死了，他这个坡下是完全走不了的，北边刚好会被水厂反扑抽。嗯，他就想拿烟混，对，加油站也能抽到他，现在场上最难受的人就是他了。这个雷的角度很好，跟过来了，哇，铁裤裆差一点这都没倒，
这样再次拿火去补伤害。又蓄了一颗烟，好，被提前架住了。嗯，很帅啊，但是这个分是萨拿的。CS 高点的那个枪线退回来了，那 Pyro 其实是有条件、有环境跟线路打架的。对，能站起来了。嗯。速点没点掉，但是有雷。小左应该就是瞄着萨萨那个地方扔了，又看到一个轨迹，打对打。小左的位置被拉枪打掉了，而且这个雷有效果，小左位的近点直接打掉两个。马勇顶过来，剩下的是一波四清一骄阳。无烟了，这波近点能顶住吗？分数拿下了 ，Pro 拿下了右下角的这一片区域的位置。这个拉枪好帅 ，GX 开始进攻 ，WC 是和 GX 抢到同一个防区里面了。WC 作为一个防守方 ，GX 进来了，先打一个，直接补掉，听到了脚步声，跟兄弟想要一起进。主要这个防区被混到一楼，对，近点的人翻出去了，被远点的 T1 的人给抽倒了。WC 这波只剩两个了。这种防区被混到一楼，就对方就有操作空间了，就可以救。有人架，有人救，其实这个分工也很合理。两个人同时丢道具，嗯，那谁开枪呢？来了，被白了，都被白了。有人窗口，有人围墙。这波 GX 的团战小细节配合还是蛮漂亮的。EX 也发力了，防区暂时淘汰。Face 把这个反坡打下来，而且 AZ 在一个全面的位置架好了，但是他并不能完全的影响到 Pyro，就是原点的这个人。哎呦！但我们山顶上是留了两个人的，是一个二。哦 ，A 神这把枪是放倒了马勇。A 神今天连狙太吓人了，你看没有，又露出又是一枪。打血稳一下，我找机会再抽一下。这个包能打起来吗？打不起来啊。这颗烟能续一下吗？没起来。这波跑位 AZ 没有再看。哦，开枪了，只能硬顶了，只能硬顶了，只能硬顶了。可以找个机会反戈。小左，五个淘汰了小左。嗯，但蓝拳已经过来了，感觉有点扶不起来了，小左只能向前去了，没有烟了。AZ 还想救人吗？不太行， AZ 想要拉过来卡小左的过点，小左还有一颗烟，还有继续续，再往全续， AZ 也在铺烟继续往前走，两个人抢的就是这个反扑、哦、小左打掉了，能扛队友，马哥还行，掉血掉的比较慢，扛着然后往那个反，自己在找机会， GX 车还能动吗？ GX 如果把 CS 清掉，前面倒是有一个废车能继续玩。T 这把真的是爽抽局，太舒服了，这什么很多的这个掩体和地形。T 这把也就是小上一波分。嗯。T 打得也很细啊，没有给 Pyro 漏机会 ，Pyro 想要丢几火雷，雷其实可以留到那个 GX 那边去。稍微再等等，对，感觉可以再等等。前面这废车就几个人只能在那趴着，在乱。我感觉 Pyro 是想趁着 T 去打 CS 的，就全部投入的那个时候。做点事情，对，把房顶的人物打倒了。这个机火雷好像也进了，再一个空爆，但是也是让 GX 开车了。GX 有没有机会去撞房区或者冲满？GX 上个大分 ，GX 啊 ，GX 再冲了，被打下来了一个，过点被抽倒一个。哎，进来人了，这边可能是 Pyro 去发力的机会。铁道围墙了，放倒了一个，直倒一个。小叮当进来了，这波侧翼有烟的遮挡，先拿分，有分可以拿。只打一个，感觉治标不治本啊！左子轩已经拿到了七个头，但是目前场上的局势二打一打一，没头没甲，不好说。看小左，看小左，怎么玩都是对的。小左相信自己，真是一点道具没有了，可以换个子弹，换了喷子。GX 那边能啊 ，GX 眼里太远了，他在飞车位。嗯，小左副枪是把喷子。来一颗低炮的闪喷，喷一个，先补，再喷，差点对面吓坏了。啊 ，GX 被淘汰了，现在小左一打二，无头没甲，喷子的子弹，哇，好了，两颗子弹，两个头，还有多少颗闪呢？有闪，还有多少颗闪呢？头上有人，听到脚步声了。然后一颗雷顺爆，看小度，有点远了，
擦了个皮，拉过来找一打一的机会，只架了过点，再往回跑，给到了，尽力了。